谢娜出新歌了。在最新一期的快本上，谢娜新新歌那就是快乐亮相芒果 TV。现场台风老道，舞台感不输同场张艺兴、黄渤等明星，充满快乐能量的歌词和幸福感的旋律感染了全场每一个人，尤其那就是快乐的副歌部分，听了快乐家族禁不住都跟着一起欢唱。而作为节目嘉宾一出好戏导演黄渤更是曝出要在自己的快手选歌中把爱地唱进去。那么快乐节目幸福谢娜的这首新歌很快被谢娜和张杰的 CP 粉制成 MV 并发布到了网上。谢娜与张杰快乐幸福的画面瞬间让人感动的同时，也被微博网友纷纷吐槽，发出了这简直是在花式虐狗的评论。从谢娜历来的歌风来看，虽然基本都是以简单活泼通俗的流行音乐为主，并没有曲转悠扬荡气回肠的豪华制作，但都是以快乐为基引，歌如其人，听了让人身心放松，阳光满满。同时有一个歌手老公张杰背后给了谢娜更多支持和鼓励，使太阳女神背后的光环更加闪耀，也更有勇气和信心唱出自己的快乐心声。而这首由快手短视频联合快手老铁同时也是空空如也的作者雪无影制作的那就是快乐，是为谢娜量身打造的单曲。